C 罗火力全开，独进三球。承认 C 罗很强有那么难吗？意甲第七轮，尤文图斯对阵斯奇的那不勒斯。赛前就有前瞻指出，本场比赛是 C 罗加盟尤文之后迎战的第一个强劲对手，他会有怎样的表现？结果显而易见，尤文3-1击败对手， C 罗直接贡献了全部3个进球。在榜首之争的关键战役中， C 罗主宰了全场。 C 罗在加盟尤文后的短时间内，用刻苦训练的行动和比赛的佳绩回击了想看他笑话的小人们。 C 罗带动全队创造了尤文队史连胜纪录，有力回击了造谣者、斜眼黑子们。 C 罗不断的创造出足球艺术大师级作品，特别是能在对阵意甲联赛四席的那不勒斯比赛中再现足球大师级风范。俄世界杯第一个上演帽子戏法的是 C 罗，尤其第三个电梯球至今仍记忆犹新，难能可贵在意甲能这么快欣赏到。33岁的 C 罗去演帽子戏法， C 罗在意甲拼命训练，充满活力，为了自己的尤文一场卖力的进球和助攻，尤文全队都被感染节奏，一脚触球成功率大大提高，并提高了意甲整体水平和观赏性。昨天节奏好快，水平真高，感觉就像在看英超或欧冠淘汰赛对决。皇马卖了1亿，尤文给的年薪和皇马最后答应的一样， C 罗离开就是赌口气，而皇马没能找到替代者，队内用贝尔代替 C 罗，但贝尔很容易受伤，然后攻击线下降几个水准。 C 罗的作用不仅仅在于进球，还在于斗志，球队落后他会带领大家追平，平了又要追求逆转，领先了还要刷数据。有 C 罗在场，皇马球员不会松懈，但现在皇马球员缺少了那种冲劲。西蒙尼和梅西都表示，没了 C 罗皇马实力削弱了，这显然并非无稽之谈。皇马要想走出 C 罗的阴影，恐怕还需要很长的时间。